大家好，今天逛一下胡志明市大名鼎鼎的酒吧街啊，帆屋老街，非常热情的一个地方。为什么说非常热情呢？因为上次来这块被越南妹占便宜了。我这人比较腼腆保守啊，上次来被占便宜，我也没想着说摸回去。 这个太高雅了，欣赏不了啊！看不看这个？越南的女生好像不喜欢被拍啊，日本街是根本不让拍，这里的好像也不喜欢被拍。哎，咱劲儿的来了，咱劲儿来了！刚才那个欣赏不了，这个还能欣赏一下。 跳的咋劲儿啊！上次来不一样，上次来都拉拉扯扯的让你进去。然后下完大雨，我不是拍这么多水呢。 这他妈可拉的，趟过去吧，趟过去拍完了回去睡觉了。你又被拽了是吧？趟过去拍完回去睡觉了，我可不想熬夜。
也光光的。还有活。这有戛然而止的。还等啥就上来。这人少太多了，我就不应该今天来拍的。还有这个好看的主播人，这个对味儿的。前面拐过去就拍完就拉倒了，我真无语了。你们趟水玩呢，在这儿，回到小时候了。不喝酒。好，到这边我就没人舔了，这边。刚才碰见了一个认识的，上次加联系方式的。就这样吧，回去了。人下雨了，人少了，但是人多了，其实也就那么回事啊。这个视频就这样吧，人多了也是那些东西，反正。